身高和身体冲击能力是非常强的。这下卸球停球，已然是在对方的一个防守范围之内。这个动作确实今天动作都不小，刚刚开场又是放倒了穆塔利夫。定位球掉到禁区之内，头球，这一次球进了。门将拉哈迪亚兹利虽然是出击，但是这一下明显他出击的时机啊没有选择的太合适。中国国奥队在第五分钟迎来了一个梦幻般的开局，利用一次定位球，应该是由杜月笙抢在了出击的门将之前，头球的非常刁钻的角度，陶强龙的定位球主罚到禁区之内。我们看这次啊，马来西亚门将的这次出击啊稍显急躁，这个时机其实不是很合适。去练级，我们再来看这下，明显门将的出击和这个自己防守队员的后卫队员出现了一个非常巨大的一个失误，所有人第一时间后卫都是想争顶，但是看到门将出击了，第一时间大家就站着头球，做得不错，头球的一次后蹭。开场之后，中国国奥队的第一次射门，打在球门范围之内的第一次射门就获得了一个进球。倒三角，这下还好，在关键部的这种突破的突击的能力是很强的。同时呢，这名队员也有很强的终结球的能力，所以今天呢，首发登场在左边路，目前看表现的还是非常活跃。小心要封堵，这边稍稍的偏出了，反而对于这个九号的尤斯兰呢，没有太人盯人的配合区域的协防，成功的还是把球权抢断回来，要传到左边路。麦克拉姆今天在这个位置上，他的这种人高马大的突击的能力应该要有所展示。先来看这次又是头球的一次攻门，这次呢来自刘朱瑞的传中，来自于麦克拉姆。麦克拉姆呢身高比较高，大范围的传导不太能够过得去，没有出界，打下来，抬头倒三角，传到禁区之内，转身第一时间没有打，再做背后转过来顺到左脚，这次拜赫拉姆展现了还是比较强的一个调整能力的，第一时间呢右边路直接横传到禁区之内，转身第一时间做了一个射门的假动作，吸引防守队员的注意力之后，杜月笙分给了自己身体平行位置的拜赫拉姆。那这次找拜赫拉姆，点找的比较准，但是这一次呢，高空球的路线上的判断啊，稍微的。底线过来了，蒂尔尼，倒三角传递打，这一下，身体重心太靠后，在射门的时候球踢到了。这个脚，但是这次也看到了蒂尔尼在背身过程当中，这下连停带过顺着底线就趟了过来，进了禁区里面呢，防守队员他不太敢轻易的做动作，千万要当心蒂尔尼这样的队员，你一旦让他得球。段德志、拜赫拉姆、刘朱润、杜月征，这个球是比较远的，看看这次打门，第二下倒钩再打到禁区里，前沿再打这边，这一次呢线尤斯兰，而第一时间呢于金勇没有敢选择贸然去抱，选择还是伸手倒钩的一次输送。再来看右边，射球进了，这次外围的远射打
砸在了横梁下沿，又反弹回了场内。这个时间段的这个于金勇已经尽可能的去起身了，但是对方队员这个锋线球员的跟进这个能力还是得以体现的。在这个位置上，左脚将球打入球门，扳平了比分。中段当中啊，这个马来西亚队员已经用一些这个小伎俩，一些小的动作啊，甚至有些是故意的要挑逗你情绪的动作，去延缓你或者破坏你的这种向上的这种进攻的趋势，让你的心态产生变化，他就获利了。上和肢体上有意的一些接触和冲突，就是要这个勾起你的这种不稳定的这种情绪。在这个过程当中，你如果率先不稳定，先来看这边空门了，第一时间没有打，郝江龙再扣下来，对方门将在这种高压逼抢之下连续的出现了失误。哎，这边把尤斯兰罚下去了，镜头慢动作回来之后，我们看到直接出示了一张红牌，尤斯兰还在鼓掌。刚才他是阻碍了这个中国队的发球，这样根据规则啊，你阻挡在裁判员响哨之后，具备发球条件之后，你有意阻挡对方的这个击声杯，被罚出了场外。现在马来西亚国奥队是少打一人了。这个球谁也不愿用合围，聪明啊，许斌，要快点处理，身后又来了。这个阶段啊，队员之间的火气都比较大。马来西亚的教练组和中国国奥队的教练组都已经来到了涉事地。而且刚才琼托雷斯是已经离开了技术区域冲进场内的。选择变化投球，一顶，这边砸在横梁上，看看这个动作是不是危险动作，裁判员怎么判？裁判员应该是给了一个角球，没有给点球，这下都以为陶强龙继续要来主。阮奇龙砸在了横梁上，又弹回到了禁区，但是这一下从这个慢镜头回放上来看，还在围着裁判，裁判示意要听哨，先看看怎么吹法。先示意梁绍文离场。给了一个间接任意球。所有的队员都退到了门线上。这个位置上，如果吹罚的是拉拽犯规，那么完全可以吹罚点球。如果要吹罚了刚才勾人的犯规呢，在禁区之内也应该是一个危险动作。吹罚了一个两脚球，在小禁区线上，这种就是重炮手轰门了，要不然就选择打一些变化，但是这个位置距离球门太近了。陶强龙打门，这边应该球进了，应该是已经进了。
曹强龙接到自己队友的一次助攻，队友第一时间都以为要往身前去做，其实右脚的外脚被拨给曹强龙，唐强龙一脚取胜，脚攻直接这个推射，这下明显都不用看慢镜头，这个正常速度播放的镜头都看到这个球已经整体越过了门线，马来西亚国奥队的队员是从球门线以里的位置把球解围出来的。上半场比赛的补时阶段，陶强龙帮助我们再来看，都以为要给身前队员去做，其实呢第一时间右脚外脚背拨给陶强龙，你看从这个角度上来看，这球已经明显越过了这个五号的球队的哈里斯海卡尔，你别说你解围了，球门以里了，所以你不管怎么碰这球肯定都是在球门线以里的，要小心别犯规。小心啊，这个传球回传的意图太明显了，刘朱润外围一脚远射，要远射距离球中还是能够把这个球牢牢的掌握在手中，出了一个弯，抢先一步再扣，获得了一个脚，贾非凡也要上场，贾非凡如果要上场呢，上一场比赛贾非凡在这个位置上他和陶强龙是做了一个换人的一个常规的组合，先来看这次抱的非常的身体的姿态包括手型保持的都非常好，看看上来之后能不能有一些这个思想上和局面上的改变，先来看往后点去调，这一次用劲给自己队友一些落位的时间，小心要快处理，里面的有支 C 转过来，这一下射门呢最后趟的有点大，自己身体是头球，这次顶的比较正，外围跟上一脚远射，这脚远射打的还是比较勉强，其实没有看到太多的这种多打一人反而展现出的战术思路，有的时候后卫上来封堵下，阮奇隆一直跟到了右边路，一下四传四射的一个处理，抢下球来了，大禁区线分给左边再传，这下后点这个动作完成起来可是有难度，一下比较无私，这下我们再来看在这个位置上，贾非凡如果自己想打也不是不可以，远脚甚至都这个上脚都可以，接下来跟进打一脚没有打在球门范围之内，的比分并不是很稳妥，因为上一场比赛已经给了一个血淋淋的教训，在数据上占据优势场面上占据主动权的一个情况之下被对手绝杀，抢下来要往禁区去带，这次这个射门稍微的有些勉强，而且自己的队友啊其实第一时间也往这个带，定位球看看这次选择了一个短角球的战术，上半场比赛我们的两个进球都来自于定位球，陶强龙抬头在观察，扫到前点背身转过身来倒三角停再打，后点有机会，还是动作的速率啊稍前点，下半场比赛呢马来西亚的这个整个国际大赛去考验这支球队伍，包括巴黎奥运会预选赛，
由主裁判徐强强吹响了全场比赛结束的哨声。最终在这场2023中国支队国际足球热身赛的比赛过程当中，中国国奥队在第二回合的交手当中，凭借着陶强龙的一球一助攻，以2-1的比分战胜了马来西亚国奥队。在临近的两场，两支队伍今天呢在过程当中结束了这一个年度的比赛。